有没有必要消毒呼吸机的内部？这个可笑的问题啊，又有人在问。说实话啊，我觉得咱们中国的老百姓啊，真的淹没在这个信息的汪洋里面了，就是搞不清楚哪些是真的信息，哪些是假的信息。你就比如说这个消毒杀菌的问题，其实我们以前写过很多文章啊，到目前为止，美国 FDA 认可的消毒杀菌的设备只有一款，那是最权威的机构了。那么臭氧消毒杀菌，咱们国内这些设备，我认为基本都是扯淡的。好了，我们再来说这个臭氧消毒杀菌机器内部，点赞、关注加收藏。首先啊，我们臭氧消毒的目的是什么？是要解决我们的卫生问题，对不对？那卫生问题存在于哪里呢？那很简单嘛，呼吸机就存在它的气路上。什么叫气路？就是空气经过的路线上。好了，空气经过什么地方呢？湿化器经过吧，管路经过吧，面罩经过吧。那我管路、面罩、湿化器这三样，我日常就拿水洗，就拿洗手液，就拿沐浴液洗，行不行？可以洗干净吧？没有问题啊。好了，那呼吸机的内部是什么呢？一个线路板，一个电机。首先啊，线路板是根本不在气路上，线路板又不会特别的脏。好，我们就假如线路板是从乌克兰运过来的，很脏很脏，战损版的，但是它不经过气路啊，空气不经过线路板呀。好了，再来说这个电机，电机确实算是气路的源头，但是电机你拆开就报废了呀。电机你能拆开吗？拆开肯定坏掉了，没有必要嘛。你还不如把过滤棉多清洗清洗呢，换一换啊，过滤棉不能清洗，换一换呢。所以说，臭氧消毒机器内部就是个伪命题，就是个智商税，就是个收割韭菜的工具，套路，明白了吧？你多洗洗面罩 ，OK 了，管路想洗就洗，不洗无所谓，反正就你用嘛。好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